婉晴，你喝多了。我没有喝多。你放开我！婉晴，我非常想你，你知道吗？我警告你，你别太嚣张，这是我家，你要敢再动一下，我就叫人来。我当然知道这是你家了，不过我猜，就算我对你做点什么，你爸也只会睁只眼闭只眼啊！你卑鄙！嘘，这里没人，让我们讲几句悄悄话吧。我跟你没什么可说的。怎么会呢？我们可以回忆回忆过去啊。以前，你不是说一辈子只跟我吗？你只爱着我。怎么？现在这么快就变卦了？只不过是一个吻嘛，你没有必要为你那个即将抛弃你的人守身如玉。再说了，他在乔氏跟静媛好着呢。我不想听你说，我也不想知道。我还没说完呢，怎么就不想听了？婉晴，你怕什么呀？该面对的早晚都得面对。你为什么总是为他人做嫁衣呢？我真不忍心。不过，你放心，我还是爱着你的。你在说什么呀？你别忘了来许是你老婆，还怀着你的孩子呢。我怎么会爱上那个恶毒的女人呢？要不是她骗我，咱们也不会分手啊。我只爱你，也只有我才能配得上爱你。幸好你跟那个乔金帆闹掰了，因为乔氏马上就要完蛋了。乔氏不会完蛋的，至少还有静媛可以帮乔氏。你还真天真呢。就算静媛帮他，也只会让乔氏死得更惨。你就等着看好戏吧，等着那个高贵自负的乔金帆怎么变成彻头彻尾的穷光蛋。没事儿，可能你一时接受不了，我等着你。我等你彻底的死心了，重新回到我的身边。你别碰我！龙凌天，你干什么？婉晴，你没事吧？金帆在哪里？他现在……金帆，我知道你不愿意娶我，我是不会逼你的。我不想你为了帮我而娶我。我没有家，所以我把乔家当成了自己的家。你放心，我不会逼你结婚的。叔叔和奶奶那边，我会自己去和他们说清楚。静媛，对不起，我刚刚脾气不是很好。我知道你人好，我也知道你是为我好。待会儿的现场发布会，你如果出席，我会和你一起出席。我们的婚事，不管你承认或者否认，我都可以附和你。我不想你因为我再有一点的不开心。我要说的就是这些，金帆，你可以放心大胆的去做决定。
事啊？你能不能来游艇一趟？我有事要告诉你。我不会来的。我知道你哥在哪里。我还以为你不来呢。我哥在哪？他让我带你去另外一艘船见他。跟我走吧。我哥到底在哪？你根本就不知道我哥在哪儿吧？你是故意把我骗到这儿的。我哥他到底在哪儿啊？乔金帆，你到底知不知道他在哪儿？我哥他到底在哪儿啊？我不知道你哥在哪里。你肯来见我，证明你还是爱我的，是不是？我们离开这里吧，我们去一个没有人认识、没有人可以摆布我们的地方，我们重新开始。啊！我们就这样走了，那其他人怎么办？我不管，我不管他们。你可以不管，但我要管。我哥已经走了，我妈自己在家，她怎么办？她不是你亲妈，你管她干什么？而且她从来对你都不好。那你呢？你的亲生父母还有你奶奶呢？你走了，他们怎么办？我只是他们做生意的一枚棋子，我整天像个工具一样而已。我不要再当乔家的棋子了，我不要再管他们的死活。我可以不要我的奶奶，我可以不要她，我就要你夏婉晴，我就要你。你再说一次。我说，我无所谓，乔家可以不在我的手上。我不要我的亲生父母，我不管他们的死活。我不要我奶奶，我不要她了，我就要夏婉晴，我就要你。你再说一次。我说我不管乔家的死活，我无所谓。我不管我亲生父母的死活，我不要他们了，我不要奶奶，我不要他们了，我不要他们，我只要你夏婉晴，我就要你夏婉晴。
你总是这样任性。你觉得我们逃走就可以解决问题吗？你听我说，你一定要回去结婚，这是救乔家唯一的办法。我想到你要跟别人结婚，我心里真的很难过。但是乔家败在你手里，我会更难过。我真的不想看到一个因为我而倒下的乔花花，我真的不想看到你这样，你知道吗？我真的很爱那个自私自信、爱欺负我又爱捉弄我的那个臭小子。我答应你，如果下辈子我还能找到你，我一定要嫁给你。我谁也不认识，但是我只能认出你。我舍不得你，我舍不得你，我真的舍不得你，不要离开我。